公元466年正月初六，苏明帝刘裕任命司徒建安王刘修仁为都督征讨诸军事，车骑将军江州刺史王玄谟为副，率领先锋十余支部队西进征讨刘子勋等人。一天后，邓琬以天降福瑞，假称工具人陆太后的喜书，在浔阳推举刘子勋称帝。邓琬被加封为尚书右仆射，原已为尚书左仆射，麾下文武官员一律加官进爵。当刘子勋登基的消息传开后，徐州刺史薛安都、冀州刺史崔道固皆举兵响应。刘裕急忙令青州刺史沈文秀率兵南下秦王，沈文秀派部将刘弥之领兵前往建康，此时正赶上薛安都派人前来邀请沈文秀加入刘子勋的阵营。在使者的劝说下，沈文秀当场改其意志，下令刘弥之前往薛安都处待命。但刘弥之却有自己的想法，行军至下邳，宣布效忠于刘裕。然而刘弥之势单力孤，不久战败，逃往北海。江北局势危急，刘裕赶忙再派都水使者孔藻出使东方各郡，试图拉拢人心。惊喜的是，孔藻直奔主题，对浔阳王长史行会稽郡事孔济说道：建康此时防备虚弱，不如以你麾下五郡之地起兵，响应援引邓琬，如何？孔济欣然答应，一时间连同吴郡、吴兴、义兴、晋陵四郡纷纷加入刘子勋的阵营。除此之外，益州刺史萧慧开、襄州行事何惠文、广州刺史袁谭远、凉州刺史柳元户、山阳太守程天作也都投入刘子勋帐下。难上加难的刘裕此时仅剩下建康及周边的几个郡还在听从自己的号令，而情势更为紧迫的是东方反叛的地区中最近的一处，在永市，这里到建康的直线距离仅有100多公里。建康朝廷内，刘裕召集群臣商议对策，蔡兴宗冷静分析说：如今天下叛乱，应当以静制动，信以待人，更何况叛乱者之亲属皆在朝中，若全部治罪，则我方局势必然崩溃，应当立即宣布罪不及亲属，人心安定，方有战心，加之六军精锐铠甲之盛，用来对付那些乌合之众，必成摧枯拉朽之势，愿陛下勿忧。刘裕听罢深以为然，随后在建康朝廷罪不及亲属的政策影响下，南兖州刺史殷孝祖率领文武官员及2000士兵前往建康防卫。当殷孝祖的部队抵达建康时，朝廷人心大振，随后刘裕更是一驾中堂，亲自统帅全军。此时距离刘子勋称帝已经过了一个多月，刘子勋联军的声势完全碾压刘裕。可就在这样大好的局势面前，刘子勋阵营却迟迟没有组织起大规模攻势，而建康方面则抓住时机，主动派出军队东西出击，可惜都是菜鸡互啄，没有亮眼表现。直到殿中御史吴喜向刘裕主动请缨，率领300羽林军精锐征讨东方各郡。至此，东面战场的局势开始发生逆转。吴喜此前曾数次出使东方，以其宽厚的性格深得人心。如今东方各郡百姓得知吴喜领军前来，无不欣喜，主动归降。随后勇士人徐崇之杀勇士令孔景轩，向吴喜献城。在民心的簇拥下，吴喜以少胜多，数战皆胜，进而兵临义兴城下。不久，刘裕再任命司徒参军都护任农夫率军400支援吴喜。任农夫率军自北向南，出其不意，大破7000敌军，与吴喜在义兴会合，声势大振，随即攻克义兴。消息传至双方主力对垒的晋陵以西，东方各郡联军瞬间人心震空。建威将军沈怀明、尚书张勇、辅国将军萧道成趁机发动攻势，东方联军大败，丢失晋陵。而吴喜、任农夫也在南面一路乘胜追击，拿下吴兴、吴郡。浩浩荡荡的东方五郡联军霎时间仅剩会稽一地独存。刘裕便令吴喜与沈怀明等人继续向会稽发起进攻。几番交战之后，孔济见大事不妙，逃往岐山，会稽投降。年仅11岁的浔阳王刘子房被捕，刘裕下令赦免刘子房，贬为松滋侯。不久，孔济在岐山被山民抓住，送往会稽斩首，东方各郡至此平定。
而反观此时的浔阳政权，不仅错失了最佳的进攻时间，登上权力巅峰的邓琬也早已忘记当年起兵时的慷慨陈词，贪赃枉法，卖官鬻爵，整日沉迷享乐，不理政事，手下官员也趁机疯狂敛财，致使境内百姓怨声载道。直到东方五郡的响应部队已经覆灭，浔阳方面这才行动迟缓地组织大军东进，而健康出发的西征部队也正在水陆并进，双方在赭旗相遇。在此紧要关头，健康方面的大忠臣殷孝祖却阵前作妖，自认为对健康朝廷有雪中送炭之情，当然是天下第一忠臣，于是对军中有亲属在刘子勋阵营的官员将领，殷孝祖竟然打算全部收捕治罪，这与刘裕苦心安定人心的策略明显背道而驰，招致军中人心生怨，政令不行。但天降正义的是，几天后在健康方面攻打赭旗的战役中，主将殷孝祖被刘使射中而亡。原因很简单，殷孝祖是个体面人，即便上阵作战，身边都必须跟着鼓手挥盖仪仗。看过三国都懂，上次被挥盖定位招来的是关羽一计刺杀，而这次招来的是敌方弓箭手，于是体面人殷孝祖体面的走了。这下好消息，内部矛盾制造者没了，坏消息，我方死的是主将。面对突然的变故，前锋各路大军群龙无首，在军中颇得人心的沈攸之成为人们心中众望所归的统帅人选。而此时屯驻虎涧的刘修仁也派出宁朔将军江方兴、龙骧将军刘灵仪各率兵3000前来支援。沈攸之冷静分析，自己跟江方兴同为宁朔将军，若都想着争权，必然是自取灭亡。于是沈攸之带领前线众将主动来见江方兴，说道：今四方叛乱，朝廷所能保全的仅有百里之地，朝廷所能依赖的唯有殷孝祖，却没成想刚刚交兵他就没了，如今文武丧气，朝野威信，成败与否就看明天的决战了，战若不捷，大事俱矣，众将皆言推举我为统帅，但我自知才略胆识，均不如卿，更希望卿能出任统帅，我等当戮力同心，共御强敌。健康方面上下同心，对浔阳军发起反攻，加之刘修仁再派军30000支援，最终取得大胜。刘裕晋升沈攸之为辅国将军，假节正是由他接替殷孝祖督前锋诸军事。而此刻浔阳军的防御力量则被迫收缩至赭旗、农湖、雀尾一线。邓琬得知前线战报，连忙派豫州刺史刘胡率军30000进驻雀尾。刘胡此人因肤色黝黑如胡人，因而得名，此前在平定朱蛮的战斗中战无不捷，深受蛮人忌惮，甚至在小孩啼哭时，蛮人说刘胡来，便吓得小孩不敢再哭。至此双方各有10余万大军集结，即将开启一场命运决战。沈攸之率军包围赭旗，赭旗守军粮草耗尽，便向雀尾的刘胡求援。聪明人刘胡将米袋绑在木板上放进船舱，随后将船倒过来顺流飘下，运给赭旗守军。但这么多底朝天的船沿江飘过，沈攸之可以傻，但他不瞎呀，好奇心都驱使着他要打开船看看。好家伙，刘胡所有物资被沈攸之截胡。但刘胡不死心，几天后又亲自率兵10000连夜穿山开路向赭旗运粮。但吃亏就吃亏在刘胡的时间管理经验不足，到天将明时，运粮队伍正好跟赭旗城隔了道小沟没过去，天一亮被沈攸之的部队发现，双方展开激战。沈攸之当然明白这是给城内守军送粮的队伍，于是拼死相搏。激战过后，刘胡部众大败，四散而逃，城内守军见状陷入绝望，只好打开城门突围而出，赭旗被沈攸之攻下。身处浔阳的邓琬见状，只好征召雍州刺史袁乙率兵前来加强防卫，随后又任命袁乙督征讨诸军事，取代刘胡与沈攸之交锋。但相较于刘胡，袁乙虽名声在外，但对军事却一窍不通，像极了当年谢万到军营时的样子，为赋诗谈议而不察军情，更迷之自信地相信情报。健康的米价已经高达数百钱一斗，认为健康不久就能不攻自破，于是下令各军按兵不动。
而在这期间，随着健康方面的优势逐渐扩大，刘宋境内越来越多的人倒向刘裕一方，带领部众四面出击，夺取刘子勋阵营的城池。七月，健康方面再次主动出击，龙骧将军张兴世率领200艘轻装舰船逆流而上，行进一段后又原路返回，连续几天都是如此。因此，浔阳军方面也放松了警惕。直到一天晚上，借着江上顺风，张兴世突然率领舰船西进，穿过阙尾，直扑黔西而去。刘胡这才明白张兴世的目的，赶忙派兵追赶，但为时已晚。黔西水道弯曲，流速湍急，两岸又是长江上最为狭窄之处，正适合以骑兵扼守，断敌后路。张兴世迅速在黔西建立营垒，刘胡率领水军前来攻打。张兴世以逸待劳，等刘胡的舰船进入江上漩涡时，猛然发动攻击，刘胡再度惨败而归。随即原以刘胡合兵准备再攻黔西，建安王刘修仁立即派沈攸之、吴喜等人发兵攻打农湖，用以牵制袁乙西进。果然，袁乙因农湖战事吃紧，下令刘胡撤军。刘胡无奈之下，却也难得真聪明了一回，散出消息称黔西已被攻克。得知传闻的健康军内部果然大为惊恐。沈攸之再次冷静分析：若黔西真的战败，万人之中总该能有一人逃得回来，因此这定是敌军作战失利，假传消息来蛊惑我军人心罢了。果不出沈攸之所料，不久黔西捷报传回，并带来了刘胡败军的耳鼻。沈攸之将这些展示给农湖守军，袁乙阵中顿时士气大挫。而在张兴世的阻断之下，浔阳方面的补给无法运抵阙尾，袁乙大军开始缺粮，众人都拿张兴世没有办法，只好让安北司马沈中玉走陆路前往南岭迎接军粮。但沈中玉在回来的路上就被张兴世派出的任农夫等人伏击，粮草尽数丢失，沈中玉逃回大营。贼人已入甘陂，如何得活？放心，一切有我，再给我步骑兵20000，我定能攻下黔西，将粮草运来。见刘胡说得如此信誓旦旦，袁乙便将军队划拨给了刘胡。刘胡出门直奔黔西的方向而去，随即下令征集舰船及南陵各军，烧毁大雷各处城寨后跑了。傻白甜袁乙这才发现自己被骗，破口大骂刘胡，让部下牵来自己的坐骑，说要追回刘胡，然后也跑了。刘胡一路狂奔跑回浔阳，对刘子勋说袁乙已经向健康投降。见自己人一路骚操作的邓婉这下彻底慌了，吏部尚书张悦则趁机装病，请邓婉到府上叙事，去暗中布置武士埋伏在帐后，吩咐说：若听见我让上酒，你们就冲出来。不久邓婉前来，张悦说道：当初是卿首倡此事，如今形势危急，不知有何良策？要不把靖安王刘子勋斩了，向健康谢罪吧。没想到你这浓眉大眼的也背叛革命，怎可出卖殿下而求活呢？拿酒来。邓婉席间被杀，张悦带着邓婉首级向刘修仁投降。随后浔阳大乱，沈攸之率军进入浔阳，斩杀刘子勋，传授健康。刘子勋死时年仅11岁。而逃跑二人组刘胡、袁乙，前者逃往石城被捕，随后处死；后者在山中被部下所杀，首级送往黔西投降。刘修仁抵达浔阳后，分派吴喜、张兴世等人平定刘子勋余党。而刘俊之子刘子房、刘子随、刘子虚等人全部被刘裕赐死。至此，一家之难实则一家之难的这场同室操戈的战争终于落下帷幕。徐州刺史薛安都等人见大势已去，纷纷向健康请降。然而已经扫清南方叛乱的刘裕却非常失去理智地派出镇军将军张勇、中领军沈攸之率军50000北上，说是要迎接薛安都来朝。新代预言家蔡兴宗连忙劝阻：薛安都此时上表归顺，绝非虚言，只需派出一名使者携带诏书便可安定，如今陛下以重兵迎之，必然引起薛安都惊恐，甚至会与北魏联系，成为大患。
如果陛下认为薛安都罪重，势必铲除，可死前比他严重之人，陛下也都赦免了呀。况且薛安都镇守徐州边境，地陷兵强，不易攻取，考虑到国家大计，更该安抚才是啊。若真逼反了他，恐怕要为朝廷徒增忧患啊。可能是此前的逆风局，刘裕受了太多委屈，这次非要拿薛安都出口恶气，结果薛安都真的大为惊恐，派人跟北魏联系，连同汝南太守常贞齐一起献城投降，并请求北魏发兵南下。此前数年间，刘宋政权内部一直纷乱不息，而身处北方的北魏在经历了拓跋焘一辈子东征西讨后，国力耗空，不得已除了祖传打柔然的计划外，一直休养生息，加之此后权臣间互相争权内斗，北魏更无闲暇趁刘宋内乱而南下。但现在正在公元466年前半年，冯太后刚稳定住了北魏局势，如今才10月，薛安都又遣使来请求发兵，这般天赐良机，北魏自然不肯放过。薛安都将儿子送往北魏当人质，北魏则派出镇东大将军玉元、镇东将军孔伯公等率领骑兵10000发兵彭城，镇西大将军拓跋石、都督京豫、南雍州诸军事张琼齐发兵悬户城，同时将薛安都任命为都督徐庸等5州诸军事、镇南大将军、徐州刺史、河东公。这下刘裕玩脱了，南朝北朝再度交兵，而这一次双方争夺的核心便是青州。